卡粉，我就不明白了。那卡粉有什么的呀？就这个地方毛孔大的，用手指头看到没有，把它弄得稍微的薄一点，越薄越好，越少越好，搓就完了，能够把它呢这个粉底更好的融化开。然后让它跟皮肤更贴。那老师，你给明星画的时候也用手涂吗？只有是初次见面不太好意思的人啊，我们会上刷子啊，表示我们的干净和文明。贴不贴？贴。而且很细，大面积的咱就用刷子，别指望说我买一个什么100来元的，好几千的刷的什么什么的没有毛孔啦，刷的有多细了，用处不大。如果就是像你要出去拍戏啊，带妆一整天，或者就是这个大夏天，你必须最后一步你得用海绵蛋，这得泡水里头，得发一下。一定要泡水吗？对，不泡水的话，它就梗啾啾，特别硬，然后拍在脸上的时候呢，不服帖，往里头摁。真的能摁到你毛孔里头去，所以呢，无论你是用手啊，还是用刷子啊，你最后一步都得用这个海绵蛋。有很多人就是拿这个海绵蛋，不就直接就是蘸那个粉嘛，啪啪往上拍嘛，全都吸到这里头去了。你想把它洗出来，其实是挺难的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的那个油脂。大夏天，也帮我洗了，完了之后没晾干就给我放包里了，第二天拿出来长毛了。不卡粉呢，不脱妆啊，一定要用这个海绵蛋。